峨眉拳它是四川本土武艺，四川的很多门派以及拳种的融合，最后形成了今天我们看到峨眉拳。它主要讲的是贴身短打，特点都是发一根，展一腰，打一骚，讲究了动作灵活多变，一气呵成。 我叫李福奎，是四川省武术二线的主教练。我习武有23年了，1997年开始习武，2000年来了四川，进入四川专业队，到2017年退队，成为那个四川省青少年队主教练。峨眉拳我练了有6年了。 2019年的时候，参加了世界传统武术锦标赛，拿了金牌。关手，瞬间一个格挡，腰和手的用法，而且步法转变，光靠手上这个力点是拔不出来的。摸耳肘，手贴着耳，从下往上，贴耳摸起来。 快速的一个格挡动作，接着就反击，惯拳反抓手，来了拳缠住以后，一个下踩腿，攻击膝盖以下的位置，让对方的那个腿法失去重心的一个点位。峨眉拳有3种腿法，一个是踩腿、鞭腿，还有一个传腿，攻击对方下盘的动作腿法，主要是让对方失控。 瞬间再接击打，下按掌，前面有一个带腰的过程，瞬间压掌，步法和腰、手臂要快速都是合成一致的，连贯一气而成。这劈挂掌，这个掌的话也像一把刀似的。峨眉拳讲究的直打当先，这就距离感就比较长一点。它从上向下的这个有一个摆臂的过程，主要袭击对方的头部位置，腰部左右引，接近一些擒拿的这个招法。 抓住对方手臂，一个有个下拽的一个过程，主要是把对方的重心拉偏失控，再进行一个反击打。反肘贯拳，发力主要是从脚和腰，一个回腰一个动作，主要打在对方的这个颈部这一块。下面动作这个调肘，步法有一个根部，主要是快速贴近对方的目标，肘尖往上一个挑击的过程，接着是一个跪步。 下杂肘，这是两个动作连起的。当时刚练的时候的话，就是有一些身法跟不上，步法没办法协调一致，力点也打不出来。有时候我就去找老师请教一下，练习上面的话，让他再帮我抠一下动作。好，来了。每一个步法去抠，每个拳法，击打的位置。 包括一些柔晃的反复的一个练习，是个惯拳，惯拳的时候不要不打停，这等这儿了之后，它是一个惯，然后是一个松。一边要练拳、练武、练功，还应该修炼自己的心性，静不下心来。然后呢，一定要注意就是呼吸，练武术的呼吸。 步法练习呢，主要平时的话有带上沙袋跑步，主要是增加这个腿部的一个力量，还有一个步法的敏捷度。在你去握沙袋以后呢，步法就更加快捷灵活。这个步法的话，它有很多变化，前进和后退，还有左右移动的这个练习方法。步法不稳定的话，拳就是虚的，要有很长时间的一个练习过程，才能达到一定的效果。 腰腹练习呢，我主要是借助那个杠铃片，左右的一个循环练习，反复扭腰的一个过程，增强腰部力量以及腰部灵活性。借助健身房的那个器材，增加我的肩部力量以及前手臂力量，从脚跟到腰部到上肢，这是一个协调练习的过程。速度要快，脚尖打直，膝关节不要弯曲。一、二、三。孩子们很听话。
年龄段都在13岁到16岁之间，他们练习呢主要是基本功、腿法一些步行。我们现在这个是半封闭式的训练管理，平时基本上不回家，因为今年再加上这个疫情情况呢，他们基本上都在校园里面。平时要注意保暖啊，你只有的话保暖的话，那个腰伤缓过来也快一点啊。平时洗澡时候多冲一冲，加强的热敷。平时那个对他们这个身体肯定有关系，有时候我也看他们吃饭，有些小孩的话不喜欢吃肉，有不喜欢吃鸡蛋的。我们这个训练平时的话强度还是很大，如果说他不吃这些的高蛋白的东西，体能就跟不上。怎么了？想家了？你妈妈过几天就来看你了，是不是？男子汉要坚强的嘛，对不对？流血流汗不流泪就是了，那你就不能哭了哈，对不对？他给我带来了很多，不光是要求的话一个身法或者一个步法或者一个架子，不是说一天就能成功了，一年两年他就能达到一定水平，他要靠一定的时间去积累去练习，他是一个不断的一个练习过程。一直是习武，要求是一个层次一个层次的去进步，现在工作当中也是对我自己的也是这样要求，也想的话一个台阶一个台阶走好。腿不能弯，弯了就不算了啊。坚持住啊！因为武术现在也是我生活不可缺少的一部分。都抬起来。我还是想希望把这个武术能传承给我的学生，能让我的学生能在今后的武术生涯里能走得更高更远。好，弹琴，走，传腿。